今天呢，给大家烧一下我这个气化反火的取暖图啊，给大家烧一下火。烧火之前呢，给介绍一下这玩意儿的结构啊。先看里面啊，这个是3层结构的啊，中间是气化，气化火上来之后，因为咱有这个炉盖嘛，你没有炉盖的话，你放锅的时候，火上来顶到锅底或炉盖的时候，火反下去了，反下去之后呢，进到这个散热箱，散热之后，走了啊。今年呢，内胆加厚到8毫米，8毫米的无缝钢管啊。完了，看没看高了这一节出来？这节是干什么呢？你在上面加煤的时候，因为这个是柴煤两用，上面加煤的时候，它不至于加到那个反火层去。现在呢，点火的时候呢，把这个后面这有一片给它拔出来，啊，拔出来之后呢，火直接从烟管走。等你温度上来之后呢，把这个插回去，之后呢，火从这儿走不了，然后就反到下面去，整个这个反到最外壳，然后从散热箱走了。啊，现在点火时呢，先加1/3多一点的柴火，然后呢，给它，我用的是这个点火啊，指定钩，那从上面点，啊，点火是给它拔下来，点火从上面点，从上面点火一个好处是啥呢？烟小。啊，点火时候打开这个啊，这个是一次进气啊，把这个关上。正常这个炉子，因为我是满焊的嘛，正常炉子烟囱呢足够高，烟囱呢，我建议是3米高，啊，3米高，得有一定的吸力，因为它火是往下反的嘛，所以说烟囱的吸力得足够。正常情况烧烟囱搭好了之后，烟不会从这个加柴口或者是从这个炉盖出来烟的。你如果是长时间烧了，比如说你烧了，你用的时候烧的时间长，比如说1个月了，从加柴口里出来烟了，或者是烟从这个盖里出来烟了，那就证明你烟管堵了，你必须得通啊。我做的这个炉子呢，10厘米的烟管和12厘米的烟管都可以用。12厘米的12厘米的烟管呢，就套在这个外面用；10厘米的烟管呢，就插到这里用。啊，你也不用封，也不用堵啊。自然炉子形成负压之后了，你就10厘米插到这里去烧，一点烟也没有啊，它出不来烟的。咱看一下烟管啊，从上面点火，火往下走，这烟管烟非常的小。烧煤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先把煤加进去，加1/3或者是1半，然后把引火台加到上面，把引火台加到煤上面，点火，让它火从上往下走，啊，烟也非常的小。